我们今天是宗教教育月的课程，那一样在线上，在会堂实体聚会，按照我们限定的人数那今天晚上要跟大家来谈撒母耳的小外袍。撒母耳是旧约当中一位非常有名的先知。那我们知道撒母耳他从小到他当先知做祭司，我们可以看到他的信仰也是值得我们做榜样。那撒母耳他有一个母亲，就是哈拿对他的教养扮演非常重要的角色。那圣经里面也特别提到撒母耳他在神面前渐渐长大。我们今天宗教教育月也希望我们的孩子能够在神面前渐渐长大。我们过去报纸都常常写说现在的孩子是在电视面前长大，有的或许在金钱面前物质物欲当中来长大，但是缺乏父母亲对他的关怀跟亲情的引导，还有信仰的教诲。所以孩子的成长过程，我们可以从撒母耳来做学习。我们来看《撒母耳记上》第二章。《撒母耳记上》第二章十八节，《撒母耳记上》二章十八节《撒母耳记上》二章十八节。那时撒母耳还是孩子，穿着细麻布的以弗德，侍立在耶和华面前。他母亲每年为他做一件小外袍，同丈夫上来献年祭的时候带来给他。这边特别讲到每年为他做一件小外袍。我们教会每年的暑假都有宗教教育月或者宗教教育周，那我们也很期望每年我们都要做一件宗教教育月的小外袍，能够把它披在孩子的身上，让他感受生命中的爱跟关怀。我们知道有一首这个诗写着说，慈母手中线游子身上衣，那临行密密缝，意恐迟迟归那我们可以知道慈母手中线，哈拿不只是慈母手中线，他真的在这一件外袍每年做一件，他的细心跟他的爱心都值得我们来学习。我们从第一章来看哈拿。哈拿他是不能生育，所以他很期待也很盼望能够有个孩子。所以撒母耳的小外袍，我们要从小生命开始谈起。诗篇127篇第三节说，儿女是神所赐的产业，所怀的胎是神所赏赐的。今天有些人想要有孩子，
但是不能生育。当然今天你有孩子，你就要生他、养他、要教育他。小生命虽然还小，但是他有不可见的未来。好像我们宗教教育月刊的封套上面有一篇文章叫做在你手中，当这小孩他伸出一双小手需要你牵引的时候，他有不可见的未来。现在这一双小手在你手中，他可能沾满泥土，或可能被刀割伤流血，你是不是把它洗干净呢？把肮脏的泥土把它洗掉，把流血的伤口用纱布把它包裹好。做妈妈的都一定会关心孩子，希望他健康快乐成长。但是这一双小手他有不可见的未来，他以后这一双小手是拿着赌博的工具在赌场挥霍花钱，在醉中之乐，还是贪念醉酒，我们都看不到。但是他现在这小生命，既然神赏赐给我们每位父母，我们应该要好好的培养他。尤其哈拿亲身体会到，撒母耳他每年为他做一件小外袍，这是一件生命的外袍，因为生命是神所赐的。我们看诗篇139篇，诗篇139篇13节，我的会幔是你所造，我在母腹中你已护庇我。我要称谢你，因我受造奇妙可畏，你的作为奇妙，这是我心深知道的。我在暗中受造，在地的深处被联络，那时我的形体并不向你隐藏，我未曾行的体质，你的眼早已看见。你所定的日子，我尚未度一日，你都写在你的册上了。所以撒母耳的小外袍，你从哈拿他得到神赏赐撒母耳这个小生命，就可以看到这小生命的将来，他有不可见的未来。所以圣经里面说，我未出母胎你就硬币我，耶利米书1章5节也是这样讲，说我出母胎你就将我分别出来。所以这个就是生命的可贵，跟他有不可见的未来，我们应该要明白神的托付跟他的赏赐，因为儿女是神所赐的产业。另外，当哈拿还没有生撒母耳的时候，他因为不能生育，所以你可以看到哈拿他或许可以用他人为的方法，还是用某种人的经验，甚至于去求问医生，还是说去用什么这个秘方能够得到这个孩子。但是哈拿他遇到困难的时候，你可以知道哈拿每件事就是祷告。所以撒母耳出生的时候，他的名字是什么意思呢？我们看1章20节，哈拿怀孕，日期满足，生了一个儿子，给他起名叫撒母耳。
说这是我从耶和华那里求来的，祷告求来的。所以撒母耳的小外袍，它是一件祷告的外袍。我们常常说，有祷告的母亲，孩子不会变坏。那孩子也要会祷告，就像撒母耳，他在年老的时候，他也特别提到，他不忘记为这个百姓祷告。在撒母耳年老的时候，他特别讲这件事情。那从哈拿跟撒母耳身上，你可以看到一件祷告的外袍，在哈拿的身上跟撒母耳的身上都可以看得见。我们来看第一章第五节，哈拿这边讲到说，第五节下半句说，无奈神不使哈拿生育。这边讲的很有意思，无奈神不使哈拿生育。所以说，当哈拿不能生育的时候，他也知道这是神的意思。但是赏赐在神啊，儿女是神所赐的，只要合乎神的旨意，可以求啊。虽然是无奈，但是神如果愿意，也是可以成全的。那他从神这边可以明白神的心意，但是到第六节，有位比利拿，他看到哈拿不能生育，就跟他作对，大大激动他，使他生气。当我们遇到对头的时候，遇到困难的时候，别人在旁边讲风凉话，或者让你觉得很委屈、受激动，那你只有生气吗？生气合理吗？生气有用吗？生气就能够生出孩子吗？所以哈拿他虽然被激动，他的目的要使他生气，可是他没有生气。他虽然被激动，但是他没有生气。他想，儿女是神所赐的，我应该可以向神祈求。所以你可以从撒母耳的小外袍看到祷告的外袍。我们来看第十节，哈拿心里愁苦，痛痛哭泣，祈祷耶和华，许愿说，万军之耶和华，你若垂顾悲女的苦情，眷恋不忘悲女，是我一个儿子，我必使他终身归给耶和华，不用剃头刀剃他的头。哈拿在耶和华面前不住地祈祷，以利定睛看他的嘴，原来哈拿心中默祷，只动嘴唇不出声音，因此以利以为他喝醉了。以利对他说，你要醉到几时呢？你不应该喝酒。哈拿回答说，主啊，不是这样，我是心里愁苦的妇人，清酒浓酒我都没有喝，但在神的面前倾心吐意，不要将悲女看作不正经的女子，我是被人激动，愁苦太多，所以祈求到如今。所以你看哈拿就是不住的祷告，遇到委屈，遇到困难，气有用吗？你被激动生气合理吗？他知道，当他遇到困难，就是祷告，相信神是听祷告的神。所以哈拿借着撒母耳这件小外袍，你可以看到祷告的外袍是重要的。妈妈的祷告，孩子的祷告，为家人祷告，我们是不是这样做？
我们在宗教教义上面是不是每年都做一件祷告的外袍，能够引导全家来到神的面前，而且当你家里遇到困难，你是不是愿意倾心吐意？当你心里愁苦的时候，你是不是愿意能够来到神的面前，相信神是听祷告的神？因为这边提到说，哈拿不住的祷告，不住，而且是心里愁苦的祷告，而且是倾心吐意的祷告。圣经讲倾心吐意，它有另外一个意思，就是倾心吐胆祷告。胆是苦的，把这个吐胆，把心中的苦闷被激动都吐出来。所以哈拿能够有这件祷告的外袍，撒母耳身上可以看出来，从他的名字，他是从神那边求来的。而且呢，撒母耳也借着他母亲的教育，而且你可以看到撒母耳他就是一个祷告的先知。我们看十二章，撒母耳记上十二章二十三节，十二章二十三节，至于我，断不停止为你们祷告，以致得罪耶和华，我必以善道正路指教你们。只要你们敬畏耶和华，诚诚实实尽心侍奉他，想念他向你们所行的事何等大。这边撒母耳说，至于我，断不停止为你们祷告。曾经有几本书他特别写着祷告的书，天天为父母祷告，天天为儿女祷告，天天为丈夫祷告，天天为妻子祷告。那我们今天是不是会天天为儿女祷告，为全家人祷告？所以这是一件祷告的外袍，能够披在撒母耳的身上，今天也披在我们宗教教育孩子的身上。我们可以从撒母耳身上来学习。我们再看撒母耳记上第一章，撒母耳记上第一章第一章的二十一节，以利加拿和全家上示罗，要向耶和华献年祭，还所许的愿。哈拿没有上去，对丈夫说，等孩子断奶，我便带他上去朝见耶和华，使他永远住在那里。这边有一句话说，等孩子断奶。孩子断奶表示他成长的一个阶段。我们有一本书叫做为主教养下一代，为主教养下一代。那这边提到等孩子断奶，所以我们今天要教养孩童走当行的道，到老他都不偏离。箴言二十二章第六节说，教养孩童走当行的道，到老都不偏离。小孩子从小到大，他慢慢会爬，会走路，或者会讲话。你可以看到断奶就是一个阶段，所以你可以看到哈拿对孩子的教育，他就是一个阶段性的，从他出生到断奶，然后之后再跟他丈夫说，那等断奶之后，我就带他上去朝见神。所以这个有一个阶段性的教养，这个教养就是一个教育的外袍。当四世纪的
参孙的母亲，孩子还没有出生的时候，他就向神祷告，说：“神啊，求你指教我怎样教养这个孩子，指教。”所以我们常常说，教育从零岁开始，叫做胎教。当孩子胎教之后，你看孩子他慢慢吃东西，再来就是学讲话。所以我们讲话开始都会学母语，妈妈的话，妈妈讲什么孩子就学了。所以从胎教进到言教，生命记里面说，你要殷勤教养你的孩童，无论坐着躺下起来或走在路上，你都要跟他谈论。那意思就是告诉我们，我们孩子你有机会要跟他谈论，谈神的话语，将神的诫命律例典章法度教养给他。所以我们可以知道，这是一件教育的外袍，因为他等孩子断奶，从言教再进到身教。父母亲的榜样也很重要，能够有言教也有身教。孩子当然有时候他没有规矩，不懂事，那我们就要警戒他，或者管教他，提醒他说这样做是不可以的，你要怎么做，所以规矩要养成。因此除了言教身教，也要有管教。希伯来书里面说，如果你不管教孩子，他就是私生子。那他既然是你的孩子，你就有责任要尽本分管教他，让他走当行的道，不致偏离。所以你如果看箴言22:6说，教养孩童，那个教养就是说，你要把这个马配放在马的嘴上，那就会调动他的身体。你看那个马，他如果没有这个马配遮住这个眼睛，他就会左右乱看，他不会走在正路上。所以当这个马配有这个遮住他的嘴的时候，他的眼睛就是向前看，那个叫做教养，把他引导到正路。当然我们孩子除了管教，更重要的也是要为他祷告。我们一般叫做灵教，就是靠着圣灵保惠师常同在。所以孩子要教养他，我们说孩子不是只有慈母手中线，而且你说摇摇篮的孩子，摇摇篮的手可以摇动天下，表示说这个教育，母亲的教育很重要。我们来看提摩太后书，提摩太后书第一章第5节，想到你心里无伪的信，这信先在你的外祖母罗以跟你的母亲有尼基心里，我深信也在你的心里。从外祖母到他的母亲，撒母耳也是一样，从他的母亲，他的父母身上可以看到这一件外袍，因为他的母亲跟他的父亲每年都带这一件外袍来，每年都为他做这一件。所以这个教育的外袍披在撒母耳身上，当然也披在提摩太的身上，从这一代到上一代，从他的母亲到外祖母。
你看摩西，摩西小时候就被放在埃及的王宫，当然这个有他的预备。可是你如果看希伯来书十一章，就可以看到希伯来书十一章里面就记载，摩西因着信长大了，他就不称为法老女儿之子，他知道他的身份，他也不愿意享受最终之乐，因为他知道要跟神的百姓同受苦难，他会有正确的选择，知道什么是该做的，什么是不该做的。这个就是宁愿跟不愿，他会选择，而且他不怕王怒，他的信心是勇敢坚定的。什么事情是神喜悦的，什么事情是神不喜悦的。所以摩西因着信长大，这也是他的母亲对他的影响。所以这一件小外袍是一个教育的重要性，我们不可忽视。所以感谢主，我们教会有宗教教育，从以前到现在，那这几年来我们都会在暑假八月的时候有宗教教育月或者宗教教育周，这个就是说鼓励我们教会重视宗教教育。我们再看撒母耳记上，撒母耳记上第二章十八节，第二章的十八节，撒母耳还是孩子，穿着细麻布的以乌德，侍立在耶和华面前。他母亲每年为他做一件小外袍，同丈夫上来现年纪的时候带来给他。每年哦，每年表示说父母的爱并不间断，从小到大父母的爱不会间断的，每年都会看他渐渐的长大。当他小时候做的外袍，隔年之后就不一样了，好像我们做父母为孩子买衣服一样，本来是小号的，现在变成中的，慢慢长大，每年不一样，现在变成大的。包括你的鞋子哦，你看以前小时候买的那个鞋子小小很可爱，可是今年穿明年不能穿了，所以你要买大一点点，但是大一点点又穿不到一年，又挤不下去了，因为这个就是孩子会怎样渐渐长大。所以每年做一件，每一件尺寸当然不一样啊，所以你要看孩子他成长的过程，他还是幼年的时候，他是儿童时期，他已经成长是少年时代，那孩子成长的需求你要陪着他，陪着他成长，跟他做朋友，而且好像兄弟姐妹，虽然你是他的父母，你能够了解他的困难，懂得他的需要，你也能够爱他，带领他，陪他走这一段路。所以这一件小外袍是每年的，以后当然就没有再做了，可能做几年之后，那你可以看到父母亲能够做这件外袍，等到父母不在了，孩子看到这一件外袍，一定要看到父母亲的爱，父母对孩子他不溺爱也不偏爱，他会看到孩子他的需要，给他鼓励，所以这是一件爱心的外袍。你可以从这个经文去慢慢去揣摩，去体会，每年来做一件，所以你看那个父母，他会为孩子准备衣服，准备鞋子，
因为孩子长大了，我们做父母亲一定有这样的心愿啊，跟爱的关怀。所以我们来看第二章二十一节，撒母耳记上二章二十一节，耶和华眷顾哈拿，她怀孕生了三个儿子两个女儿，那孩子撒母耳、哦、这边讲到撒母耳在耶和华面前渐渐长大，每年做一件，应该大小尺寸不一样，你就可以看到他是渐渐长大。再看二十六节，孩子撒母耳渐渐长大，耶和华跟人越发喜爱他。这里也是讲渐渐长大，所以每年的那一件大小尺寸是不一样的。当你看到孩子渐渐长大，就是看到孩子每年的需要尺寸是不同的、哦、我们可以看他快乐成长。那我们也求主能够让我们看到孩子就是这样来长大。看路加福音，路加福音的第二章，路加福音第二章四十节，孩子渐渐长大，强健起来，充满智慧，又有神的恩在他身上。这边说孩子渐渐长大，所以孩子不是一天就长大，每年所看到的是不一样的。主耶稣十二岁的时候，他的父母带他到耶路撒冷圣殿去守节期，所以你看到他强健起来，有智慧，是充满智慧，而且有神的恩。所以也求主耶稣让我们的孩子能够强健健康成长。再看五十二节，耶稣的智慧身量，神和人喜爱的心都一起增长。这边讲到一起增长，不单是渐渐长大，我们的年龄，我们的身量，我们的年纪，这边讲到智慧。有的小孩子小时候不怎么会讲话，有些人说他是哑巴吗？当然不是，他成长的过程还有一个阶段，因为他这个年纪小，心窍还没有打开、哦、等到他心窍打开，你就可以看到他成长得很快，他也蛮懂事，而且有礼貌，因为他渐渐长大，智慧长大。智慧不是只有属世的智慧，也要有属灵的智慧，要懂得敬畏神，远离恶。如果孩子不会敬畏神，他就不懂得怎么去远离恶。因此箴言里面说，敬畏神是智慧的开端，认识至圣者便是聪明。所以真正的智慧就是明白神的旨意、哦、第二个是身量、哦、这个小字写年纪，肉体上的身量，灵性上的身量、啊、这个我们成长的年纪跟属灵的年纪都一样，要一起增长。而且神喜爱的心跟人喜爱的心都一起增长。我们今天孩子很会跟朋友交往，人喜爱他，可是他是不是得神喜悦呢？他是不是会亲近神呢？亲近教会，追求信仰长进呢？有的家长只注重孩子的学业，但是不注重孩子的信仰，这有时候就非常可惜。当他长大之后，他不是一起增长，因为他虽然学识丰富，身体健壮，可是心灵不成熟，信仰不成熟，
不坚定，这样就是美中不足了。因此我们要一起增长。以前有一位太空博士叫简建堂，他是一个基督徒，他曾经在报纸上发表一篇文章，就是说当他要去美国念书的时候，他的母亲送他到飞机场，在圣经的前面，他妈妈就给他写了三句话：信仰第一，健康第二，学业第三。简建堂博士他到美国念书之后，他也得到太空博士，所以他之后回到台湾。回到台湾的时候，他看到台湾这个社会，他好像整个这个顺序倒过来，因为一般的人他不会重视信仰、心灵生活的追求，所看重的只是孩子的成绩，所以变成学业第一，健康第二，信仰第三。他说这个以后对孩子有危机。危机在哪里？他虽然学业第一，并不代表他的人生就是第一。你没有把神摆在前面，把信仰摆在前面，以后你会发现你人生的道路是倒过来，而不是向前走。我们还是要把神摆在前面才是正确的。我们再看撒母耳记上第一章28节。撒母耳记上一章28节，一章28节，所以我将这孩子归给神，使他终身归耶和华，于是在那里敬拜耶和华。因为撒母耳是哈拿许愿的，所以他也还愿。他还愿就是让他终身归给神，侍立在神的面前，而且他不但在神面前长大，那你可以看到他把撒母耳献在神的面前。第二章就是讲到这个哈拿将撒母耳献给神之后，他心中非常喜乐。但是这一段圣经第二章12节以下，另外有一个以利两个儿子，在12节说是恶人不认识神，这个是一个非常明显的对比。所以箴言第3章33节说，神赐福给义人的家庭，但是神咒诅恶人的居所。所以你可以看到以利的家跟哈拿的家不一样，以利两个儿子跟撒母耳就是显然的对比。我们今天看到孩子是不是他愿意能够侍立在神的面前。我们有时候看到教会的青年参与圣工，热心服侍主，我们也觉得做家长的是喜悦的，因为他是神所喜爱的。所以我们从撒母耳的小外袍也可以看到，我们的孩子是不是愿意把他献在神的面前。献在神的面前不一定都是献身当传道，而是你愿意献在神的面前来侍奉神，为主做工，能够服侍教会，来帮助信徒，能够造就神造就人，也能够荣耀神所以我们来看诗篇144篇。诗篇144篇
十二节，144篇十二节，我们的儿子从幼年好像树栽子长大，我们的女儿如同垫脚石在按建工的样式凿成的。这边儿子跟女儿是对比的，树栽子跟垫脚石也是相对的，所以儿女都是神所赐的产业，我们期盼他像长大的树栽子，也像凿成的垫脚石。撒母耳的小外袍就是这样披在他的身上，今天也披在我们每位孩子的身上，也披在我们每年的宗教教育业的工作上面。那愿主耶稣祝福我们，让我们的孩子都能够在神的面前渐渐长大。我们来唱诗。